好啦，那我们现在来用前叉，不是前叉啦，刹车、卡钳，还有那个培林。10号。刹车皮还够用，活塞有点脏，那我要把这个 ABS 拆掉。前进点忘了停，外面那个是6号，刹车皮的插销是5号。插销状况都不错，刹车皮就可以拿下来了。刹车皮还够，洗洗。最主要是这边的插销，给它上油，拿着活塞要清洁。这边有一个插销，这也要上油，看起来是抓动还可以。我们要把活塞退出来一点，要有东西挡，要不然活塞会掉出来。压钳刹车。薄薄的一层就好。这卡钳还不错啊，用手就可以吹动，完美。然后再压出来。然后再推进去。好。很棒哦，卡钳做动很顺。好了，那这个要清洁。我的卡座好脏哦，想给它喷个漆。好，等我插销包起来。好，表面拿砂纸磨一磨，洗一洗。好，喷枪喷一喷。好，等它干，等它干的时候，我们再来喷第2道。好，我们趁这时候来检查一下前轮轴培林的状况。轴心状况还可以。听一下这个培林应该有问题，在运转的时候都是听咔咔咔咔咔咔的声音。如果是很顺的话，是不会有这个异音的，不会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培林换掉。那培林就是跟一般的标准都是6201，然后后面数字是规格。
土封先要挖掉，你看里面就黑黑的，好像是油跑出来。6201LU TPI 都有一点晃动 SKF。 很紧，防止生锈。土封上有什么？盖起来，套头上层薄油，这边上薄油。 好了，完成。好。 换完了，没有声音，转快一点，左弯，右弯 ，OK， 所以是培林挂掉，好啦，喷好了，干干净净，那拆封带。 好，那我们来上油。上油，这个东西，这个其实看起来还可以，就不用上了。刹车皮。 插销，插销，好，没问题。好了，卡钳完成了，那请传动。